好，在这个疫情的严峻的时刻之下呢，各单位都纷纷投入，希望为防疫尽一份心力。那么在玉里的救国团分别是制赠了防疫的物品，非接触式的自动消毒测温仪，那么是送到了万宁、达固尔等部落的文件站。那么玉里救国团捐赠的这个防疫品呢，虽然金额是不大，但是就是希望部落的防疫生活可以再次升级。在疫情严峻的关键时刻，各单位都纷纷投入，希望为防疫尽一份心力。玉里救国团分别制赠防疫物品，非接触式自动消毒测温仪，来到了万宁、杜盖尔等部落的文件站。玉里救国团捐赠的防疫物品虽然金额不大，希望部落的防疫生活再升级。因为我们很多的志工伙伴都在部落文件站服务，我们听到了他们的声音，他们需要有一些物资的挹注，所以呢，我们就选择可以节省人力又可以让我们的防疫生活再提升的非接触式自动测温消毒仪到我们三个部落文件站。玉里救国团说，由于长期投入关怀长者的公益服务行列，见到文件站虽然全面改为电话关怀以及备餐居家送餐，服务依旧不打烊。为我们文件站的部落的长者送餐备餐真的是辛苦了，我们也利用这段时间来慰问他们。那我们也希望说送了这个测温仪能够节省他们的人力。杜盖尔文件站表示，满心感谢玉里救国团团队长期带给阿公阿嬷们欢乐以及慰问，疫情时期仍然不忘发挥公益来服务，赠送实用的自动测温消毒仪器，可以确保健康又省人力。记者高双双玉里镇采访报道。